你看我认识这么多，就是这个刑警啊，江大哥啊，包括这个我朋友他爸就老牛湾那个遇着一个女孩啊，包括好多人啊，唯一这个方哥，这方哥特别迷信，方哥给我讲的故事最多。方哥腿有点毛病，现在也不上班了，好久都不上班了啊，因为他也到年龄了。方哥60的。他说80%的人吧，80%的帽子都遇到过这事儿，只不过是自己不说。他说他警校一个同学，这同学是这个黑龙江大县令，也是这那啥。同学聚会前说这么个事儿，说的一个男的，这男的让人杀了，是猎枪把脑袋崩开了，半拉脑都崩掉了，搁哪儿呢？搁他自己家的这个粮仓里头，可能是正拿什么东西，这个人从后边开枪打的。他媳妇先发现，他媳妇回家以后就看他没在屋，就发现这个粮仓这门开着，一进屋一看，脑袋就崩飞了，半拉脑都崩飞了。他媳妇就赶紧报案，报案到勘察现场，到这个搁他们家就勘察现场，邻居走访，别人就说了，说来了一个摩托。哎，这摩托搁这待一会儿就走了。说听不清啥响，说那没注意，因为是总过这门口总过这个栏目的那种炮车，轰轰响，没注意呀。说这人啥样啊？啥样也没注意。这个时候中午发现的，到了晚上7点多了。他这个同学啊，负责这案子，尸体拉到尸检去了，在哪儿啊？在医院有一个太平间，搁这里尸检。刚要尸检的时候，当时有太平间老头，2个法医，他是搁门口站着，正扒拉那啥呢，正扒拉窗户呢。这些90年代啊，就听屋里抠咳嗽，谁咳嗽？半拉脑这尸体，他把这法医、太平间还有屋里的另一个人吓得连走都不会走了。半个脑袋已经没了，尸斑都出来了，咳嗽2声以后，从半拉嘴里头吐出一颗针子，然后又躺下了。他说想象都想象不出来，这个时候距离案发都得将近6、7个小时了，尸斑都已经形成了，而半个脑袋，这个尸体是咋坐起来咳嗽，然后吐出这么一颗针子，然后自己又躺下了。后来说就这个针子把这案子就破了。